大家好，我是小林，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手机音量过小，来电或者是通知声音难以察觉，常常令人错失了重要的电话，漏看关键的消息，甚至在会议、出行等重要的场合陷入了尴尬的境地。很多用户误以为是扬声器老化、硬件损坏，急于送修更换，却不知道这可能是只是系统设置与声学优化被忽视的所致。一位经验丰富的维修老师傅教我一招简单极为有效的解决方法，无需要拆机，不需要花分文，只需要几分钟，既能够大幅度地提升了声音的输出效果，让手机重获洪亮之声。具体操作，我们要有一套精密的协作，软硬如同三步法，从系统调控、物理维护到声学优化，层层我们递进，全面唤醒了手机被压抑的声音潜能。第一步便是深入了系统的核心，进行精准的软件调校与我们的智能策略关闭。进入首先的我们设置主页面这一数字世界的控制中去，滑动查找并点击进入，声音与我们的震动功能模块，这里是管理所有的音频为开关。在此界面中，你会看到很多个我们的音量控制滑块，包括了媒体播放音量、来电声音以及通话过程中的我们听筒音量。请逐渐的将这三个音量调为你个人所能够接受的音量，最安全最宽法的，即使你不在损伤听力、不引发刺耳不适的前提下，尽可能推至最大的，确保每一个声音信号都能够以最强态的姿态输出。接着务必检查并开启一项常被忽略至关重要的隐藏功能，绝对音量控制。若你的设备可以支持蓝牙或者是高级的音频协议，我们该选择就是项目通常位于声音设置的高级菜单或者开发者的选项中。启用了此功能后，系统解除对音量级的一些软性的限制，允许外放机与耳机输出达到真正的我们峰值音响，实际我们的音量潜力的完全释放。必须果断关闭那些名为智能实则干扰不断的辅助功能，例如是智能的音量调节，根据了环噪我们噪音自动的调节音量，或者是动态响铃平衡，这些嘶鸣的自动化的机制。这些功能表面上是为用户提供了便利，实则频繁侦测周围环境并擅自调低的音量，特别是安静场景下极其的容易误判，导致了关键的通知声被悄然的压制，造成了明明没有静音却听不见的一些窘况。结果往往是声音的忽高忽低，起伏的不定，听感微弱以及不稳定，严重剥削了信息传递的可靠性的。通过这一步系统的精化设置调整，你不仅解除了软件层次的声音风样，更是切断了自动降音的潜在途径，为后续的物理正解与音频增强打下了我们坚实的基础。这不仅是简单的滑动静音，更是一场对声音控制权的郑重从此。我们音量也不再为我们的随意支配，而是牢牢地掌握在自己的手中，为接下来的硬件清理与我们的声学强化铺一条清晰响亮的通道。我们细心排查可以手机的底部、侧边以及听筒区域的扬声器开筒与声音的传导缝隙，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孔，实则是音频输出的关键咽喉要道。随着时间的推移，日常使用中不可避免大量的堆积灰尘、皮脂油脂或者是纤维碎屑，乃至口袋中的细小细物，它们悄然堆积在金属网格之后，如同了在声波传播或者是筑起了一道密不透风的声学屏障，严重阻碍了声音的正常释放，导致了音量被大幅度的削弱，高频变得比较沉默，人声清晰度比较下降。为了恢复其原本通透有力的发出声能量，建议采用了
科学温和的清洁方式。我们准备一个棉签，柔软纤细的棉签，像这样的，我们刷一下我们这个孔洞，像是耳机孔洞或者是充电孔洞。对于深藏于孔洞内部的微粒颗粒，我们用这个棉棒轻轻的擦拭，以免力气过大损伤我们内部结构，动作一定要慢一些的。值得注意的是，维修师傅特别强调了禁止使用回形针、牙签、锐利的金属，此类粗暴操作极为划伤了我们的这个孔洞里面的结构。我们会下方比较脆弱嘛，就用这个棉棒，我们慢慢的拨动一下，把里面擦洗干净就好。我们要养成定期维护的习惯，每周进行一次简单的清尘。我们尤其在沙土较多、潮湿多汗的环境中，使用手机更应该加强防护。若条件允许，搭配了防尘、带有防护的涂层手机壳，从源头减少了污染物侵入。通过这一环节的精细物理清理，你不仅能够显著地提升了声音的通透感与传播的强度，更能够延长了扬声器组件的使用寿命，避免音响失大。这一步骤虽不涉及复杂的代码高级的设置，却是实现了响亮清晰、听觉体验不可缺少的关键拼图。唯有打通了声音的物理秘密，后续的一些软件增强与我们的音效优化，能够真正的发挥最大的效能，让每一段铃声、每一次通话、每一秒音乐都能够充满了力量与质感。我们最后需要全面的激活手机内设的增强音频的输出，或者是扬声器的优化、智能的音效功能。这不仅是提升了音量的关键收缩之比，更是实现了我们音质的一些点睛之笔。这功能在不同的品牌机型中应有各其奇趣的命名方式。华为称之为是超线的性能升得新颖，小米配置外放了音量，我们与我们的防盗或推出了扬声器的功能都是有所一样。而其他的品牌呢，都是优化着一些的模式，尽管名称频繁多样，使其我们使用一出者通过数字信号处理技术对音频进行动态放大。我们像这个样子可以提升了我们的音量，增强了声音的穿透力，并在复杂环境中确保了信息的传达清晰可辨。进一步，部分品牌支持双扬声器协同了调音，听筒与底部的扬声器联动了发声的技术，即使没有戴耳机，也能够通过多元协同输出，模拟出接近立体声的宽广声响，显示了提升声音的空间与定位的精密层次感。对于追求极致听觉品质的用户，可以借助可定义的一些模式进行我们的输出。通过这一阶段的我们声学精调，你的手机完全可以从勉强听到到洪亮清晰、层次丰富、沉浸震撼的全面进化。不仅只是被动发声的通信工具，而是化身为一台具备了专业级音频表现的移动音响。无论是在客厅接听电话、观看我们的新闻直播，还是播放到了我们的指令，音响影响大片，声音都能够如同清泉般明透，如我们的钟鸣般有力，穿透了环境嘈杂的耳膜。我们彻底告别了贴耳才听得清的窘迫局面。我们通过了物理，或者是经过了我们这三大的调度，可以提升了音量的幅度，优化了音质清晰与传播的距离。无论是接听电话、观看视频，还是接收了闹钟的提醒，声音都变得比较洪亮有力、清晰可辨，彻底告别了贴耳才能够听到的窘境。更重要的是，该方法操作比较简便，零成本、无风险，一次完成既能够长期的收益，无需反复的折腾。从此你的手机不再低声细语，而是响亮而稳健的声线，为你准确的传递每一条信息，真正实现了听得清、听得真、听得安心的优质听觉体验。好了，今天的手机的调音量的方法分享到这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喜欢，谢谢大家，我们明天视频再见。